真感谢大家今仔日拨工来参加今仔日活动，因为我知影今仔日拄拄其他所在嘛有真侪活动咧举办，所以今仔日大家参加算讲真支持基金的活动，始终点活跳的吼。在这边甲大家说多谢，表达个人的最大敬意。今仔真欢喜吼，咱即个议题，有跟台湾跟联合国家都市发展议题吼有关系，所以咱就因为时间有限，所以我无大家占用太多时间。咱敢用这请今仔日的主持人陈文轩老师来替咱主席，陈老师请。多谢迄个基金会苏副执行长，在座迄个今天的专题主讲人迄个刘耀华刘教授，还有2位笔谈人李业正、董建宏2位教授，在座各位贵宾，各位媒体界的同事大家早安。今天非常高兴因为我看了等一下专题主讲人刘老师还有另外2位教授他们的一个报告里头特别提到，在2天是吧，31号是世界城市日。那在他们的这个报告里头也拢有真强调世界上已经有1半的这个人口是住在城市里头，有随着城市人口的增加都市愈来愈多、愈来愈扩张特别对咱亚太国家所以迄个迈向都会区的发展可以讲是全球发展的一个趋势也是因为这个样子那我看3位老师的一个报告看3位老师的一个演讲的一个内容，也讲到也受到联合国的重视所以联合国譬如讲联合国也认为这个挑战比如讲大都会区居民一般的住宅饮水教育医疗、交通、工作，还有居住环境这各种层面的条件都会因为都会的发展趋势会接踵而来联合国这种的东西所以过去联合国举办过，或者说在联合国的监督之下或者支持之下，有几种论坛的一个举行在这一个主题方面，譬如讲等一个咱3位演讲者拢会甲咱特别在更详细的说明譬如讲有Global City Forum 全球城市论坛 World Urban Forum 世界都会论坛等等伊嘛会甲咱介绍讲未来这个敢若看到这个都市发展的趋势刷落就是讲看倒转来看咱台湾咱家己成长这个都市的发展咱了解即马除了台北、高雄以外，几年前咱阁加3个大都会高雄、台南、桃园，所以即马讲起来台湾有我们所认知的5个大都会是不是台湾未来也会跟一般亚太都市的国家一样慢慢的迈向一个城市集中都会人口往城市集中往都会集中的这个趋势这个当然会是一个挑战咱嘛看到讲譬如讲应该是顶礼拜是讲反正最近在高雄市举办过2016全球港湾城市论坛这嘛是讲开启了港湾城市永续发展这个新的可能性，还有形塑一个可能在这样发展趋势之下一个可能的未来的面貌就也很值得我们重视这个如果咱台湾的趋势往那起来像居民住民往大都会去集中因为可能工作各方面的一个因素了那这个情况之下，是不是就会包括我在内我们大概会有一个疑问就是像刘兆华刘老师来对特别去讲到讲迄个城乡差距的挑战未来咱台湾这个城乡是不是
安尼发展的趋势之下，未来台湾是不是会？如果说现在有城乡差距，那未来势必更是一个挑战更要去注意这样的一个问题。这个我想等等我们的主讲者刘老师会跟我们特别在几个面向里头，我想应该会有更详细、更丰富、更充实的一个说明。那这个刘兆华刘老师的演讲专题主讲完后咱第二半场就是讲还有李业正教授、董建堂教授、董建堂董事长因两位也加入语坛那会再针对这个庆祝咱一个联合国城市日从都市的居住永续经营来谈在地文化的发展跟创新这个是很值得我们共同来聆听、来分享的一个主题。我想现在就不要占用刘老师太多的时间那再一次很高兴也很荣幸能够代表咱台湾新世纪文教基金会咱董事长陈荣志陈良基陈博士来这边跟大家问好也真的很热诚欢迎大家这个在礼拜六休假日特地来参与拄则咱迄个苏芳仪苏副执行长特别讲过来拢是咱市中兼换贴的咱基金会支持者直接在此代表咱陈良基陈博士给大家谢谢多谢。那现在我们是不是刘老师目前在逢甲大学都市计划与空间资讯学系副教授等等。那比较难得就是说我们不是师出同门，但是师出同校。师出同校，我行迄个刘老师我拢在迄个 University of Florida， 我拢在读博士。前我早已经2年社工若是总是跨真的很难得碰到师出同门的这样的虽然不同领域，但是很高兴那现在真的不要再占用太多时间了我咱心里就是热烈的掌声来欢迎咱刘兆华刘教授给咱做专题演讲，谢谢。